精彩电影只想听他说。大家好，我是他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关于吸血鬼爱情的电影《唯爱永生》。李雷和韩梅梅是一对携手共同度过了几千年时光的吸血鬼恋人，他们从中古时代走到当今社会，存活千年不老不死。两人谈了3000年的恋爱，感情依旧稳定，着实令人羡慕。虽然他们是吸血鬼，但是一直坚守自己的原则，那就是不伤害人类，不去咬人类的脖子。虽然时间过去了几千年，但是韩梅梅依旧保持着生活的激情，而李雷作为一名地下音乐人，闲暇时间就会读书、跳舞，琴棋书画18般武艺样样精通，搞自己的音乐，收集各种老乐器，把各种高科技的产品玩转的有模有样，自己把家里的老式电视机变成电脑摄像头。李雷慢慢的对这种生活丧失了激情，似乎有一种看破红尘的厌世感。现代的人类在欲望的支配下已经丧失了灵魂，而他非常厌恶无能又残暴的人类，并将他们称作僵尸。自此李雷陷入了抑郁的情绪中无法自拔。没过多久，李雷收了一个人类小跟班铁柱，让他帮忙找古董乐器，还偷偷让他帮忙找了颗木质子弹，估摸着哪天想不开就自行了结自己。韩梅梅和李雷两个人为了保持激情和新鲜感，早已分居两地。韩梅梅住在摩洛哥，而李雷居住在底特律。当韩梅梅得知李雷的糟糕状态时，千里迢迢赶到了他的身边，试图解开彼此的心结。两人短暂的重逢为李雷带来了新生活的希望，两个人会开着车在底特律的深夜徘徊，一起去看废弃的建筑、剧院，在后院蹲在地上跟毒蘑菇说话，在家里玩扮演医生和病人的游戏。两人把抖森、吉他、小提琴和舞姿都秀了一通，新的趣味生活让两人都感觉到十分的满足。或许大家会疑惑，他们两个不吃人类鲜血的吸血鬼是怎么存活下来的？他们跟大多数吸血鬼一样，白天休息，晚上活动，通过跟医生的私下交易获得新鲜干净的血液。新鲜干净的血液是两人存活千年以来一直的坚持，就像他们所赞赏的人类的才华一样，没有灵魂和才华的人类犹如不新鲜的血液一样，完全让他们丧失吃的欲望。更厉害的是，他们还将现代的技术融入吸血的艺术当中，把血液制作成冰棒吃，真可谓是吸血鬼界的一股清流。但令他们感到不快的是，韩梅梅那臭名昭著的妹妹艾娃突然闯入他们的生活之中。艾娃每天黏着姐姐，缠着姐夫，没事就瞎捣鼓家中的唱片，而且艾娃对血液有完全不节制的渴望，她直接把姐夫的小跟班铁柱咬死了。更可气的是，艾娃在酒吧玩耍时直接咬死了李雷唯一的人类朋友伊兰，李雷忍无可忍，把他驱赶了回去。艾娃被赶走后，这些被杀的尸体还在，但是在现代刑侦条件下，杀人犯是还是头一遭。他们把尸体装在车子后备箱里去毁尸灭迹，在路上和警车擦肩而过时，吓得哆哆嗦嗦、颤颤巍巍。好不容易解决掉了尸体，也不敢继续待在底特律，他们就马不停蹄地赶回了摩洛哥。一路上，李雷首先产生了因为食物匮乏带来的症状，睡不醒，一路窝在韩梅梅怀里，哼着睡、竖着睡、趴着睡、仰着睡。韩梅梅看到李雷这种状态很是不妙，可是他又联络不上他们忠诚的朋友，一直供应他们人类血液的法国医生马洛。韩梅梅只好半夜拖着李雷去敲常年街头的水烟吧的门。忠诚的人类朋友带着他们去了马洛的藏身之处。此时的马洛因喝了不干净的血液已经奄奄一息，生命即将走到尽头。而失去食物的李雷和韩梅梅也感觉生命走到尽头。两人原本唇红齿白、细皮嫩肉的，在失去食物来源以后，两人越来越虚弱，走路晃晃悠悠，嘴唇发白，脸色发青，暗淡无光。最后两个人因为在一起准备迎接死亡的到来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他们听到热恋期的小情侣约定相爱1000年。不远处的两人听到后很是震惊，即使小情侣们不愿意彼此就此分开，那就把他们变成吸血鬼吧。于是两人直接露出牙齿帮他们实现愿望。有关吸血鬼的传说数以万计，但木瓜一直认为吸血鬼是这个世界上最可怜的种群，他们永远活在黑暗中，不被人爱，即使拥有永恒的寿命，超人的能力又有何用？可是对于普通人，在感情面前，除非能一起永生，否则时间永远是精神的枷锁。在你不知道还有多远的路要走的时候，尤其是你知道这个路永远没有尽头的时候，只有一个爱你懂你的人才能陪伴你走完余生。永远不要想用时间打败爱情，毕竟唯爱永恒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看了电影就是我的人啦，点赞加关注，看电影不迷路，下期不见不散喽。